哪一句？台湾谚语，比喻夫妻和好，同心协力，任何事都可成。台湾谚语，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台湾谚语，翁某若共心，乌头变成金。比喻夫妻和好，同心协力，任何事都可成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